你在看什么书？阿勒泰的角落。世界就在手边，躺倒就是睡眠。我们来到了新疆，走进了李娟书里的世界。新疆的5月是森林、鲜花和雪山。我们在库尔德宁的一个角落遇见了这样的一家人。看到没有，那儿有个大爷，我感觉他在那儿上网了，那地方有信号。哇，他这个帐篷搭的位置真的是不错。我觉得他一定是一个很会选地方的人。你看，他就在那个雪山正下面，而且他的视野会非常开阔。是啊，他独占了一个山头，还很方便看到羊啊、马呀跑哪儿去了。哎，牛牛上来了，哇塞！然后我们看左边也有一个蒙古包，就感觉游牧民族可以自己独占一个山头，就他们的世界感觉也要享受孤独哈，就跟那个牛羊作伴。早上好。你好。你好。好，今天好吗？这好漂亮。好漂亮。你们这个帐篷搭的地方很漂亮。漂亮吗？太漂亮了。你们一直住在这儿吗？小乐发现他不会说汉语。不是，冬天前面去。哦，好啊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拜拜。狗狗。它叫什么名字啊？不知道，真是美的。野狗。美的。哎呀，你好，真聪明。哇，他们人真的很好。哦呦，哇塞！哎，我真觉得这一瞬间像是我们自己的狗狗体验了一下他们的田园生活。你好，我们可不可以进去拍拍小牛呀？可以吗？我来拍下小牛。哦，谢谢。我们去那儿，能看到雪山下的小牛。哎呀，打哈欠呢。哇，太帅了！他在赶牛哎。这底下也有一个房子，这山头上全部都是牧民。大家看到前面那个小半坡了吗？上面有2头牛。边疆。你很像那个特务。太美了，这个小牛来了。不是我，你好啊，我有点怕你啊。别，我来自拍一下好了，反正这个刚好有这个反转屏。女牛们，来自拍，来。哎呦，怕了，吓到你了，不好意思。这里的绿色没有尽头，森林在右边浩荡，群山在左边起伏。这是游牧民族的夏牧场。而我们也在库尔德宁的另一个角落里，体验到了以大地为饭桌的生活。我们现在开上了一个越野路，刚好赶上了这个夕阳的日照金山。100收获，这是100收获。哇塞！我们无意中来到一个纯天然的观景台，看到一个越野路就往上开，没有想到刚好赶上了日照金山。再拍一个特别一点，只拍风景它比较无聊。我要带上我们的车身，然后能反光出来这个日落的色彩的变化。然后有个长一焦一点的。所以相机就是自己在那儿拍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开始给你拽了。吃饭了，哎呀，这个大概就这儿啊。这是我们桌子。你们要吃什么口味的方便面？是什么口味的呀？番茄鸡蛋。我老谭。差不多还是够的啊。跳手了，快！快！快！瞬间冒烟了。来！哎
呦，来，好神奇！好，这是我们今天晚上在库尔德林的晚饭，2桶老坛酸菜，然后2个自热火锅，然后还有这个饮料，还有一包辣条。我们来看一下现在这个视角，超级棒，应该会有很漂亮的晚霞。然后我们就在这个晚霞的下面吃泡面和自热火锅，太棒了！老坛酸菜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叫菜，干杯！干杯！干杯！在新疆的9点半，我们找不到原本要去的景区，索性就借着晚霞的光，在雪山脚下吃上了那天的晚饭。说起我们来到新疆的契机，还是要从前几天的川西开始。大家好 ，Hello，在纳玛峰5000多米的海拔上，带着最新发布的 Z63的拍摄，我们这次的登雪山 vlog。哎呀，有点高反，这个海拔太高了，氧气有点少。这次出行的契机其实是想弥补去年没能登顶5000米雪山的遗憾，刚好也带着最新发布的 Z63， 能拍 6K， 能拍 RAW， 比 Z8 也减轻了160克的重量，非常适合拿来记录登山过程中的点点滴滴。Let's go！ 前后夹着我的2位是这次攀登纳玛峰的向导繁星和阿吉，而这对马帮驮着我们接下来几天需要用到的物资。我的第一次商业攀登就随着这辆正宗的摩托车启动声展开了。没事，有点滑嘛，是有点滑是正常的。哦，啊的，啊对哦，完美了呢，你要不好说这个，刚刚那2个是僧人吗？对，哦，摩托车一路上山，大概20分钟后就能抵达本次攀登的起点贡嘎寺。到了，这里老贡嘎寺，啊不，说了，经底。前面就是贡嘎山。对，前面那个方向，正常来说它会有一个很大的山体，就贡嘎。哦，听说攀登纳玛峰的这一路上都能看到非常壮观的贡嘎山脉，但我们的运气貌似不太好。这其实已经是攀登周期的第2天了。第1天刚到山下村子里的时候就在下雨，雨水让山路变得格外泥泞。这个泥巴也太滑了，原来不可能不滑呀，是不是得找到一个平衡？就像是像雪坡一样，但这个比雪坡还要滑。我们已经下到河谷了，然后现在就是开始往上爬上这个冰碛堆。这个橘色的果子就是沙棘，传说中的维 C 之王，这能吃吗？可以吃。水果店是有卖的吧？对，好软啊！啊，太好吃了，对不对？啊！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。我理解它为什么叫维 C 之王了，太酸了。超市里卖的会不会甜一点？超市里的卖的是加了白砂糖的。我这只吃了1颗呀，要命了。真甜，哎。哦。然后现在看到贡嘎寺了，我们刚从那儿来的。从这里看，贡嘎寺和山体完美契合，隐藏在川西深处的这样一个神隐之地。从600多年前的13世纪中叶起，这座寺庙就守望着贡嘎神山，这让我更期待接下来能亲眼见到它的样子了。心率已经起来了，165。可以慢一点点。现在下雨了，拿出神器了。当当当！雨伞一把。嗨呀！我们俩一个小时10分钟成功到达大本营。这么快吗？对，一般是多久？一般是2个小时左右。繁星就跟散步一样，揣着手就上来了，太猛了！哇，这么多帐篷！哎，这个河谷里面的风景也很漂亮哎。阿吉已经在给我们俩烧开水了，看到。哦，这是他是吗？哈哈哈。从3维地图上看，
大本营就建在曾经的贡嘎冰川上，只是现在冰川融化，留下了这片山谷。虽然今天的运动量只有1个小时，但为了逐步适应海拔，我们还是会住在这里。哦，这么大，还有门的，哦，门都有。它太快了，应该是太凶了。哎呀，哇塞！看这个帐篷里面，桌子、露营椅，包括这个外边这个风景都应有尽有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面前这里看过去直接就是贡嘎，哇塞！那边三连山，然后这边就是连波贡嘎。哇塞！整点小零食吃，我们自己。哇塞！这儿虽然我没有信号电信，但是有好几个 WiFi， 还有橘子，这么大一个，在山上吃水果是个很奢侈的事情。哎，转眼间就这么大一包瓜子啊！我的妈呀！然而，喜马拉雅式攀登带给我的震撼不止这些。我收报到了，谢谢小马。哈密瓜，离谱！大家看，我现在 WiFi 都连上了，我的妈呀！刷一下 B 站看能不能刷上。哇，好快啊！多纯，今天后天炖排骨，那个炒排，那个干锅排骨的。这个笋子呢？笋子是炖火锅的，10个菜。哇塞！还能再来一下吗？看了这一下就帐篷就没了。啊，不来了。来了，试一下吧。哇塞！哦，可以了。我去，干煸土豆。哇！从来没有感受过喜马拉雅式攀登的我，感受到了极大的震撼。以往都是只能在狭小的帐篷里苦逼地吃着自己背的方便米饭，但是没过几个小时 WiFi 就断掉了。近些天来天气一直不好， WiFi 只靠太阳能板已经供不上电了，我们只能爬上后面的山头才能测到微弱的信号。WiFi 就在这儿，底下呢就是大本营。大雾开始笼罩山谷里的一切。正常我们在营地那个帐篷出来就是这个样子的，那就是贡嘎雪山，知道了吧？行，可以。现在天色也越来越暗了，彻底的这个能见度是不行了。我们现在要前往 C1 了，接下来才是挑战真正开始，海拔就要开始爬升了，晚上就要开始头痛了，就开始睡不着觉了。啊！看我们后面贡嘎微风的山体大不大？哇，太夸张了吧！妈呀，这半空中出来的一个雪山的山体，太夸张了。连波贡嘎，虽然只露出来一丢丢，但压迫感依然很强。第3天到 C1 的路程，我们花了3个小时，身边的雪山时不时透过云层，感觉就像是在鼓励我，不要停下脚步。但是上面我能看到前面的山尖了，哇塞！哇，突然下雪了！山上天气变化真的太快了，刚刚还能看到上面的山，现在马上能见度就又不行了，然后温度骤降。前面还有一个大坡，上去就到 C1 了。这个植被就是红景天，哇，现在还没长起来，再过1个多月就好了。你看这是它嫩芽。哦，吃的这个能高反是真的，只能预防高反是真的吗？假的，只能用于一些心血管的预防吧。看到吗？我们的马也上来了。哇，你这个现在太酷了！我们的马来了。哇，这个。哇，太阳出来了这，还有鸟儿在飞。那里就是纳玛峰的顶峰，我们明天
啊，就是那个尖儿吗？对，就是那个尖儿。我们明天从这口沟出发，啊然后那有一个小平台，啊，上去之后一个绝望坡，再到一个大平台，然后就是那个大坡是吧？对，切到右边的冰壁，然后往左边走3级，就到那个顶峰，就登顶了。能看得出来这个绝望坡挺绝望。这个太阳太亮了，这个我快要瞎了，这会儿在水里面。那么这个时候，自由山全新升级的4000尼特的取景器就派上了用场。哇，拿这个看确实是很清晰、很亮，我的眼睛都起雾了。来吧，让我们一起抵达 C 营地吧。哇塞！我现在看到现在这个前面露出了一点的山，我的眼泪都快出来了。这山怎么可以这么高的？哦，我们现在的海拔是4821，用时3小时10分钟，然后在这个海拔第一次测了血氧88%。接下来的日子就没那么好过了。4800米的海拔，氧气更加稀薄。抵达 C 营地后，我开始感觉到高反。你的心跳还是蛮高兴的。77，这么低吗？到了 C1的2个多小时后，头开始稍微有一点点疼了啊，果然是避免不了高反的。为了缓解高反，尽量快适应高反，就是要多喝水。这外面现在已经下了这么一层了。对哦，这刚刚不都是漏水的哈？对啊，现在全埋了，埋一点晚上暖和点。它挺厚呀。是啊，起码下来有5-6公分了。哇，雪快把窗户都给埋上了。刚来的时候都能看得清清楚楚的。你看这还一直在掉。这个头啊是越来越疼了。再测一下，坐着测一下。哇塞，这测出的血氧68，这是要废了呀！明明时间还早，但却觉得很困。为了明早冲顶能有更好的状态，只能忍到晚上8点再睡。还好有繁星和阿吉的照顾，吃了水果，吃了火锅，终于在晚上睡觉的时候彻底适应了 C1的海拔。大家早上好。我今天是早晨5点钟起来，居然看到了一点点星空。因为之前查天气预报呢，今天从5点到8点钟开始呢，这个时间段天气会慢慢变好，所以我们是有希望在上面看到贡嘎的。咱们出发了。刚出发的时候，其实还是被厚厚的云层压着，我也因为比较累，所以一直低着头慢慢爬升。直到这一次抬头，才发现这长达3天的大雾已经散开。出来了。这进山这种节天，第一次看到旁边的山，还有那边的维纳斯带。哦，或许前面3天的坏天气，就是为了今天的惊喜吧。远处的日照金山出来了。哇，后边这一片雪山，像是那个，对，描述不出来，这全部都是这种尖尖。像那个波浪一样。这每走一步也太累了。5000米的海拔对普通人来说已经非常高了，爬山就已经消耗掉我绝大部分的精力，所以每次举起相机都需要好久才能勉强拿稳。加油加油！好累啊！哎呦，这个算不算绝望坡？这就是绝望坡。啊，这是啊。对。我们已经看到贡嘎露出来的眼，非常期待接下来能够亲眼看到它全貌的样子。我们现在正在传说中的绝望坡上，那边可以看到我们的营地，然后贡嘎前面露出了一个山尖儿，这个太漂亮了。然后，请繁星帮我拍一点走过去的画面。现在过去，应该这个画面会相当的漂亮。大家随着我的第一视角，不要眨眼。
像看了这么多回了，还是会觉得激动，开心的。每次都会感叹大自然的鬼斧神工。玩完这一段，马上就到平地了。直到亲眼所见，我才知道海拔这么高的地方，天空看起来是这样的暗蓝色，透彻着宇宙的深邃，同时也感知到自己的心脏疯狂跳动，尽可能在这样的海拔下维持身体的运转。我未能像自己想象的那样，在这里拍出那么多的花样，能做到的只有喘气和迈出下一个步伐。有人会问，为什么这么痛苦也要登山？就为了看一眼山顶的风景吗？对，就是这么简单。这个顶峰是现在世界上最遥远的距离。对，还最后的登岗。这是什么朗格曼因、乐道曼因，是不是？背后就是贡嘎。哎呀，最后一点距离，可能还需要花到30-40分钟左右。但是我就一直告诉自己，一步一步的不停，你就一定可以到。登顶啦！对，登顶了。哎，11点半。哦，刚刚给我拍一下。来。不容易，很少有把我们两个走崩溃的时候。没有，大家都崩溃了。万宝峰没崩溃过，这是头一回啊。头一回吧。休息一下，休息一下，遭不住了。哎呦，休息20分钟。登顶的喜悦，并非是我曾想象的激动。不论平时进行了多少辛苦的训练，登顶前的情绪蓄积了多久，到达山顶后的风景，像一汪清水一般，洗去了内心的一切。能亲自抵达这样的无人之境，安静地看着眼前的一切，就已经足够了。不久，云雾又重新笼罩过来，就像是商量好的一样，让我们登顶的这半天看到了所有的风景。下山后，我本以为可以好好休息几天了，但没想到我们居然在国内收到了超强的极光预报。是凌晨4点起床，然后赶这一班飞机，是为了去新疆。大家好，我们现在正在新疆的喀纳斯拍到了人生第一张中国的北极光的照片。然后你把灯关一下。好，我们拍了啊，曝光25秒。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啊，这叫皇天不负有心旁。跑得这么远，确实是。我的妈呀，这么强啊！这么强啊！快去看，快去看！因为想要看一眼山顶的风景，我花了4天时间徒步几10公里。因为收到一则国内的极光预告，我们又坐了5个多小时的飞机，不远万里来到中国北境。这世间的奇观可能每时每刻都在世界的不同角落里发生，可能在你睡觉的时候，超新星正在爆发，恒星正在坍缩成黑洞，极光正掠过你的头顶。但只有当我们亲自抵达那里，亲眼看到的时候，这些奇观于我们才有了意义。更幸运的是，我们可以用手中的相机记录下来，分享给你。也许在很多很多年前，也曾有一个古人在深夜遥望星空，发现了远处有跳动的光柱。直到有一天，极光被相机拍下，全世界才知道，中国的新疆也能看到极光。
时隔4年 Z63 终于发布了，带着 EXP 的7处理器，最高 6K 60帧的RAW 视频拍摄，4000尼特超高亮度取景器以及翻转平等新功能，这是目前尼康最平衡的一台机器，有更轻的重量、更小的体积和强大的性能。谢谢它陪我登上了纳马峰，帮我很好的控制了重量。相信 Z63 也会成为很多人一起看世界的好伙伴。我是 Lynx， 我们下期再见。